正整数甲乙之和与甲乙之差的乘积为23，而且甲比乙大，求甲乙各是多少？我们根据它的意思来列一个式子啊，甲加乙乘上甲减乙是等于23的。但是很多孩子到这一步呢，就不知道怎么往下做了。其实这一个23，它是以一个质数来的。什么是质数呀？质数就是它的因数只有一和它本身，所以呢我们就看判断甲加乙呢是等于23，而甲减乙呢是等于一。诶，这不就回归到两数之和是23，两数之差是一的和差问题吗？那怎么求这两个数呀？我们的大数甲就等于和加差除以2等于12，小数乙呢就等于和减差除以2等于11，出来了。